患车祸后老是咳嗽，竟是因为这原因。 他出车祸住到我们医院来，那时候撞到他只是肋骨断伤一根，也没有气胸，也没有什么。住院3天就让他回家了。结果8个月之后，他又来找我门诊。他其实3个月前就是撞到之后，大概半年之后就开始咳嗽，吃感冒药水嘛，吃了1、2个月都没好。没有人把他的咳嗽跟他半年前的生病想在一起。他突然间脑筋灵光一闪，做电脑断层我才知道，原来他那时候车祸的时候，其实把这个横膈膜地方撞裂。今晚10点，东森综合台32频道，医师好辣。